凤仪，凤仪，我昏迷多久了？半年多了。季云，你瘦了，不过能再见到你们，真是太好了。你没事就好了，别想太多了，好好休息。我出去叫护士加张床，今天晚上我就在这儿陪你。妈，哎，你昏迷的时候，我们经常来看你，说的话，你都能听见吗？妈，很模糊，分不清是真还是幻觉。昏迷这段时间都发生了什么？妈，我跟林天结婚了，而且我还怀孕4个月了呢。爸现在让我在家安心养胎，所以我现在没去公司了。真是太好了，我女儿都要当妈了。可惜妈没能参加你的婚礼。还有啊，自从妈出事以后，乔老太反而对我很好，她也承认我是她的孙女儿，还带我出席很多场合呢。乔家呢？乔家怎么样？爸跟奶奶还是老样子。啊，就唐艳萍，精神状况稳定很多，她已经返回乔家了。她没有伤害到你吗？没有。乔家上下都对我很好。虽然陶艳萍跟我是没什么话说，不过她对我挺好的。我结婚的时候，她还送我一支翡翠胸针，还给宝宝织了一件围巾。妈，你怎么了？没什么，我可能太累了，不想讲。哦，不说不说。我觉得香港那边的情况，我们了解的还不够全面。加上乔氏近期有这么多项目同时上，不管是资金方面还是人力方面，都有些力不从心，还是慎重考虑吧。壮，你帮我给明娇打个电话，看婉清是不是没带手机，还是在公司开会。你先把这件事放一放吧。还有什么事比这件事更重要？回家吧。来凤仪都已经醒了，我担心。担心什么？你担心我爸会为了那个女人伤害我妈？我告诉你，如果乔继云敢再欺负我妈，敢再忘恩负义的话，我肯定不会放过他。你放心。好。可以给我5分钟时间吗？我不是因为昨天晚上的事情才把资金投出来的。如果这件事情让你们觉得不开心的话，我可以当做从来没有发生过。但是我还是会帮乔氏的。静远，我真的很感谢你为乔家所做的，但是我现在有点急事，我先不跟你说了，先走了。婉晴，不好了，刚才快递送来2个大皮箱，就在外面呢。怎么了？又是你哥的鬼把戏啊？不是我哥跟你的问题，是你哥跟万华出了大问题了。那2个皮箱是万华买的，现在正在打包办公室里的东西呢。
这是我们杂志从第1期开始的每一期的项目索引，它可以帮你们找到你们所有想要的资料。这个呢是他们刚拿过来的关于下一期的创意提纲，你看一下。还有这盆花，送给你了，明娇。虽然我之前一直不舍得。我没听错吧？你不是一直很宝贝它吗？因为我决定辞职了。啊？哦，辞职信我早上已经放在焦总的办公桌上了。扣除我多年累积的年假，我可以马上离职。华姐，你这是为什么呀？新加坡那边有一个杂志社一直要我去，半年前就一直在邀请我了。所以我想了想，我还是决定去那边从头开始。那这里怎么办啊？这里有你们2个呀。你要走，是因为我哥吗？瓦阳哥他知道吗？我跟他什么关系啊？我们就是朋友啊。哦，对了，那缸鱼，你们2个帮我照应一下，我又带不走。其实昨天家里有点事情，哥一直陪着我妈。我相信，如果他知道的话，他不会让你走的。有些事情是争取不来的，你就不能给他一个机会吗？婉晴，你哥他很善良，也很孝顺。我不想他因为我们的事情跟家里闹翻了，我不想他活得那么累，所以趁一切还没有开始，还来得及，我想我走掉应该是最好的结局。其实我挺了解我哥的，你别看他表面上嘻嘻哈哈的，性格挺开朗的，但其实他挺脆弱的。你就这么不告而别，我怕他受不了。他没有我出现之前，他不是也过得很开心吗？他养鱼啊，出海啊，潜水啊。我走了以后，他可以继续这样的生活呀。今天提早下班吧。你可不可以不要这么躲着我了？那我现在送你回家吧。是不是？你是不是因为静园的事情生气了？你听我解释啊！你别再跟我说这个了。怎么可以不说这个呢？我都不知道你在想什么。每一次我看到你这样的时候，心里都特别难受，特别的难过。你放心，你给我一点时间好不好？我答应你，我一定把所有的事情处理妥当，就像以前一样，好不好？那我们也给彼此一点时间，去适应这种转变，行吗？你是乔氏唯一的继承人，你能不能多花点心思在你的工作上？你现在不只代表你自己，你也代表整个乔氏。我不想再听见什么工作、什么乔氏了。我要过什么样的生活，都是我自己来决定的。你不想听，我也要说。你得到了多少，你就应该承担多少责任。金帆，你别再把自己当小孩子了。你每天都在耍你的少爷脾气。你觉得大家凭什么为你买账？还不是因为有乔氏给你撑腰？要不是因为你姓乔，谁会理你啊？那你呢？你也是这么想的？那些东西我一点都不在乎，我可以什么都不要，我只要你。真的。我们别再说这个了，有些事情说清楚了，我们反而没法面对对方。怎么了？婉娟，你到底怎么了？你知道我有多爱你吗？乔金帆，我真的很感激你，在我最需要帮助的时候出现在我的生命里。
我觉得你总能做到别人做不到的事情。我曾经那么依赖你，你不要再为我改变你自己。现在，就像你当初拯救我一样，去帮助乔氏，帮助静远吧。婉清，你可不。万华，万华，你开门呐！万华，我知道你在家里面。你走吧，我不会开门的。你知道你是私闯民宅吗？我可以报警抓你的。你走。万华，你就那么讨厌见我吗？是。万晴说你辞职了，你真的要到新加坡去工作吗？合同已经签了。是因为我妈？跟你妈没有关系，我本来就想去，只不过是一直没有下定决心而已。我们在海边不是已经说好了吗？你干嘛这么早就做决定？也没有跟我商量。我的事情我一向不喜欢跟别人商量。那你有没有考虑过我的感受？我妈跟你到底说了什么？我不记得了。你不记得了？我问我妈，她也说不记得。我现在问你，你也说不记得。那行，干脆把所有以前不愉快的事情全都说不记得了。我陪你一起去新加坡，你到那边安心的工作，然后我也找份工作，去那边教什么潜水啊、冲浪啊。等你休息的时候，我可以带你开着船，环游世界，实现我们的梦想。我要让我妈妈知道，如果她是疼儿子，想让儿子留在家里，那必须要接受他儿子喜欢的人。谢谢你，婉阳，谢谢你给我一个这么厚重的位置。可是，如果你父母不接受我，你觉得我们两个可能安心的在一起吗？你是你们夏家唯一的儿子，将来会继承夏家的生意。你妈说的对，应该以家族利益为重。我从小就被我爸要求接受他的家族生意，被逼着把一切的人际关系全都以利益关系来考虑。其实我根本就不喜欢，我不要。万华，我们可以远走高飞，重新开始，好吗？远走高飞，重新开始？你把事情想得太容易了吧？离开夏家，你能做什么？做酒吧你都会赔钱，你能做什么？你凭什么跟我说远走高飞呢？我没想到你会这么现实。你现在才明白啊？你才明白吗？我们本来就不是一个世界的人。就好像你喜欢穿运动装，我喜欢穿西装，可是我为了配合你，我也会穿运动装。我们要配合到什么时候？我发现我迷失了我自己。我发现这根本不是衣服的问题，是人的问题，是我们两个人完全不是一个世界的。万华，我从来没有强迫过你必须来配合我。也许当初我们决定在一起，就是因为一时的冲动。
我现在只想要平静的生活。我还是要感谢你，婉阳。说真的，婉阳，认识你以后，我觉得好像给自己的身心放了一场大假，一场很长很长的假。我也总是骗自己说，这个假期不会结束的，但是它总是要结束的。梦华，你真的是这样想的吗？好聚好散，以后还是朋友。我们还会再见面吗？老天安排吧。好，好，我不打扰你了。牵强往事都一笑而过，时间会褪去我的软弱。虽然习惯了寂寞，一个人生活，但会在多年后偶尔联系。夏董啊，还没休息呢？公司的文件越压越多，不看不行啊！哎呦，你可真是日理万机呀，夏董啊，多注意身体啊！最近忙的日子还没来呢，什么事？这个是这样啊，香港那个合同啊，那个乔金帆他还在犹豫。这几天呢，他被情所困，他什么合同都没心思看。不过夏董，你放心，我会让穆林天找机会把他所有签的合同给他看。乔锦云肯定会给他儿子把关的。夏董，你放心吧，乔家走倒霉运，来凤仪呢从昏迷中醒了过来。这个乔继云呐，心魂不定，魂魄都丢了。你说他哪有心思管生意啊？夏董啊，我看现在是最好的时机了。啊，那就靠你跑最后一棒了。哎呀，是啊是啊，我比谁都想尽快跑完这个赛程啊。你说这个来凤仪要是指证燕平装疯，这燕平他这一慌乱，出点什么事儿，慌了神儿，把我跟他要钱的事说出来，那我就前功尽弃，空手离城了。行啊，乐做一个婆娘，你是小人中的高级典范，狐狸中的狐狸啊！嘿嘿，你看你说的，夏董，幸亏有你对我的欣赏和重用，我心满意足了。啊，对了，把你那个宝贝儿子好好看好啊，别让他坏了我们的大事。夏董，这点你绝对放心吧，我儿子我心里有数。好，挂了。挂了。婉晴，进来一下。什么事啊？哎，瘦了。你也是，都是我让你操心了。不生爸的气啊，已经够好了，还能大度的替别人想。你的个性就跟你妈一样，太像了。爸，
这么多年，你想起过他吗？当然有啊。人呢，永远想的是自己得不到的那个。爸也一样。一个秘密，我留下的唯一的一张，没有被他给收走。她长得真美。你妈都跟你讲了是吧？她呀，这一辈子就是管不住她那张嘴。爸，如果妈那天不是因为一时激动说出来，你们是不是打算瞒我一辈子？如果说出来会注定伤害你的话，那我们就在一个假象里过日子，难道不好吗？好了，不说这些了，过去了。不想让自己的事情影响你。我想问你，你跟乔金帆怎么样？应该快结束了吧？他的前女友回来了。反正我们在一起本来也是一场闹剧，早点结束不是挺好的吗？那个叫静媛的，听说了，独生女，老爸走之前给她留下了10几亿家产，她现在好像是乔氏唯一的依靠。你的意思是，金帆跟他在一起，是为了挽救乔氏？文清，爸知道你一直都很在意金帆。如果你真的爱他的话，你就应该理解他现在的处境。家族生意对他来讲是永远不可分割的。现在只有2条路可以救乔氏，一就是静媛带回来的那笔资金，二就是香港那块地。爸，香港那块地真的可靠吗？爸说的话不可靠吗？你这个骗子！哦天哪！我求你了！赶紧给我滚出去！还没睡啊？我渴了，喝了点水。你还在工作呀？白天耽误了点时间，这些合同马上就要签了，现在抓紧再看一遍吧。我让他们再给你弄点吃的吧。哦，不用了，我不饿。那个，他怎么样啊？他刚醒过来，医生说要留院观察一下。
你不是万小姐的男朋友吗？哎呦，都等你一天了。万小姐昨天就走了，房屋的事情都已经交代好了。怎么会？不是说今天晚上的飞机吗？万小姐她知道你会来，还让我把这些东西交给你。很好，差不多在1个星期，你就可以出院了。是啊，终于可以回家了。我在这个病床上躺着，肌肉都快萎缩了。不怕，来，吃苹果。我这个当女儿的就给你捏捏腿，帮助血液循环。这次醒来之后啊，最大的转变就是发现我女儿长大了，当妈了，知道会照顾我了。那是因为我怕你又好端端的再度昏迷，那我怎么办？傻孩子。妈，你看那个大果篮，是奶奶还有陶艳萍让人给送过来的。他们知道我醒了以后说什么了吗？我哪敢打听啊！万一再给我安上一条无风起浪的罪名怎么办？我想现在最紧张的应该是陶艳萍吧，因为她好不容易才恢复过来，返回乔家，得回爸爸的心。结果你又醒了，妈，你知道吗？这段时间啊，爸可是一点笑容都没有。是吗？还有啊，金帆哥的前女友静媛回来了。金帆哥跟婉晴闹得乔家全家鸡犬不宁的。就算是这样好了，乔家上上下下这么多人，也不派一个人过来看看你，每天就送一个大果篮来，有钱人真薄情。也许乔老太和艳萍见了我之后，不知该说什么好吧。也对啊。我想奶奶她应该不好意思让一个起死回生的人放手，只能说那个陶艳萍命不好，永远都胜不过我妈。妈，你现在醒了，爸的心呀都在你这儿，你现在有什么要求，他肯定依你。要不然，你就让爸跟陶艳萍离婚。妈通过这件事之后，觉得这个名分远不及活着重要。只要她对我女儿、对我的外孙好就行了。来雪啊，妈这次出院以后，还是打算回法国的。为什么？我想让乔老太和艳萍安心的对你好。妈，这一次是一个大好机会。我在乔家受了这么多的委屈，现在凌天又冷落我，好不容易你醒过来了，就是老天爷给我们一个反败为胜的好机会，怎么能错过啊？我不想让你爸再为难，
你什么事情都为他着想，那他呢？他为你着想过吗？不许这么说你爸。妈，你是不是有什么事情瞒着我？还是你想起什么了？是奶奶，还是陶艳萍？是不是他们联手逼你放手？瞎说什么呀？事情都已经过去了，已经都发生了，以后不要再提，成不成？当然不成。你如果要我跟你一样委曲求全，那你要告诉我为什么呀？我是你女儿，你到底有什么事情瞒着我？意外那天到底发生了什么？你告诉我呀！我是你女儿，总不能有什么冤屈你都不能跟我分担吧？那我还是你的女儿吗？那你要先答应妈，无论如何，这件事千万不要说出去啊！哦。哎，来小姐，哎呀，来小姐，不要拉我，有话好好说。陶艳萍，来小姐，有话好好说嘛。哎，来小姐，不要拉我。陶艳萍，你给我下来，听见没有？来小姐，陶艳萍，现在才6点，老太太刚起床，乔董他们还在睡觉，你能不能再等一等啊？睡觉？都什么时候了还睡觉？去把陶艳萍给我叫下来。好，来小姐，你先坐会儿。是来雪啊？怎么了？怎么这么愤愤不平的？跟林天又吵架了？奶奶。哦，我知道，你是来找你爸的吧？你应该先打电话来，我好让司机去接你。你看你现在大着个肚子走来走去的，再动了胎气，可怎么得了？我要找陶艳萍，我有事要当面问清楚。什么事儿啊？搞得这么严重？艳萍，再怎么说她也是你的长辈，叫她一声阿姨也是应该的。这样直呼其名，是不是有点太没家教了？哼，家教？我从小就没有一个完整的家，我哪来的家教？如果我没家教，也比那些装疯卖傻的人好。别闹了，怎么跟奶奶说话呢？啊？有什么事情奶奶给你做主。艳萍、来雪，你们留下，季云你去上班吧。不能走，这个事情不能私下处理。你给我去医院！来雪，你干什么呀？爸，你一直被蒙在鼓里。妈的昏迷不是意外，都是因为他。这么多年装疯卖傻，他为的就是要博取你的同情，想保住他在乔家的位置。结果无意间被妈发现了，跟他拉扯才被车撞的。你胡说什么呀？我没胡说，你不相信你问他呀。怎么？你说话呀？你还不承认？好了。你当着大家的面说我妈为什么昏迷？来雪，够了！为什么？小小的年纪就这么张狂，我不允许你欺负我们家的媳妇儿。再说了，艳萍的病有目共睹，就因为你一句话就可以颠倒黑白了？奶奶，既然你还叫我奶奶，那刚才的事情就等于没有发生。赶快回家吧。走吧。爸，他们都是串通好骗你的，你不能相信。爸，你现在跟我去医院问妈，你去问呐。来凤仪所以说这个话不用问，目的很清楚，你不要被你妈也哄骗了。我妈是什么样的人，我比你清楚。来雪，你说陶艳萍不是装疯，那你发誓啊你！你不要跟我得寸进尺，只要我还有一口气，我就不允许你把我们乔家任何人的声誉给毁掉。好，你们全都串通起来了，你们果然是一家人，你们根本就是一家颠倒是非的人。好了，来雪。妈，老太太，妈，老太太，妈，奶奶，妈，奶奶，你怎么了，妈？奶奶，你不要再装了，你惯用的伎俩我都知道。叫医生来。骗不了我的，你别再演了，你这样做我们全都知道。给我回家去，好好反省。
阿雪，我让司机送你回去吧。不用了，你回去陪你的家人吧。爸打你，爸最难受。我只是想把事情搞清楚。搞清楚？你只相信你愿意相信的。是你妈叫你来的？没有，是我自己要来的。无论如何，她都不愿意说。要不是我一再的逼问她，她甚至连我都不愿意说，就把这件事情烂在肚子里。都什么时候了，她还在为你着想。她怕你为难，怕给你添麻烦。可我就是咽不下这口气。我没她那么伟大，我替她感到不值。你为什么不了解你妈妈的用心呢？还有，你来之前为什么不告诉我？如果我告诉你，你会让我把事实说出来吗？有些事情你不懂。我就是不懂，我不懂，为什么这么多年你还在帮着乔家来迫害我们母女俩？你明明就知道那个疯婆子她在撒谎，你为什么要包庇她？你不是说你对她没有感情吗？你不是说你这辈子只爱妈一个人吗？有些事情不是黑白对错就可以的，我们还要顾全大局。是啊，你们乔家就是大局，我们来家就该牺牲吗？你知道我为什么要把这件事情说出来？因为我知道你这个父亲靠不住。总之，我欠你们母女的。但我还是那句话，顾全大局。有的时候，为了家族的利益，可以牺牲个人。我不是我妈，我没她这么笨，没她这么善良。陶元平装疯这件事，我告诉你，我绝不会善罢甘休的。你们等着吧。来雪，如果你还想做乔家女儿的话，那就不要再拿这事儿大做文章。你奶奶，她一个人撑住乔家历代的兴衰，她现在年纪大了，啊，你可以不尽孝，但最起码要尊重她。哎，来雪，你听我说。医生，我妈怎么样？老太太气血不足，气不供虚啊，加上这几天劳心过度，又加上常年的哮喘病，老太太体力衰退了。你们家人可要多多关心老太太，不要让她再生气、再上火、再激动了。如果家里有件喜事给老太太冲冲喜，那是再好不过了。老太太这把年纪了，让她心情愉快，那是最好的养生之道。我知道了，谢谢医生。不客气。燕归，送医生出去。好，那我先走了。乔家乔氏都来了吗？都在。妈，你就安心休养吧，啊。来雪呢？她回家去了。来雪呀，是你妹，她是你姐，你们可要团结呀。奶奶，知道了。那你们先出去吧。为了保住这个乔家，我不想在有生之年败在你们手里。妈，你放心好了，乔氏不会这么容易倒下的，事情我会处理好的，你就静心休养吧。我怎么能安得了心呢？除非呀，你们父子两个同心，
乔氏才有希望。在我有生之年，我还想听一句静帆叫你爸呢。再有啊，你们一定要善待来雪肚子里的宝宝。妈，你不要想太多了，好好休息吧。